车宝贝玩具城。早上好，小车们。哎，大家怎么都背着书包？是要去野餐吗？就差你啦，小蓝车。哎，小蓝车怎么还不出来呢？哦，贪吃的小蓝车正在给自己装零食。够了，小蓝车，装太多会浪费的。快出发吧！这里看起来不错，我们来摆好我们需要的东西吧。接下来就开始野餐时间。小黄车带了一些水果，小驴车带了饼干，小蓝车带了许多零食，哈哈，真是太丰盛了。快尝尝吧，小车们。哎，小蓝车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在不停打嗝？一定是吃太快导致的。能帮帮他吗，小车们？小黄车似乎有个好主意。小黄车想通过吓小蓝车的方法帮他停止打嗝，那就去找找道具吧。哎，这里有一家布料摊，问问老板这里有没有白色的布吧。没错，就是这种布。看来答对问题才能拿到白色的布。小朋友们，蓝色加红色会变成什么颜色呢？不对哦，再想想。没错，是紫色。那么这次会变成什么颜色呢？会变成橙色。那么这三种颜色加在一起会是什么颜色呢？不是哦。对啦，就是白色。太好了，小黄车拿到了白色的布，快拿去给小蓝车试试。天哪，小蓝车还在不停打嗝。小黄车来了。哎，小红车、小绿车，你们跑什么？快回来！小红车、小绿车别怕，这是小黄车假扮的。这下治好了小蓝车的打嗝了吗？哦天哪，小蓝车还在打嗝。没关系，小黄车，我们再试试其他方法吧。或许吃东西可以治好小蓝车呢。吃个苹果试试吧。小蓝车看起来吃不下了。试试看，小蓝车，说不定就不打嗝了呢。哇，果然治好了。哦，不好，小蓝车还是在打嗝。我们去找老师车，看老师车有没有什么办法吧。老师车，你有办法治好小蓝车的打嗝吗？
原来喝苏打水可以抑制打嗝。小蓝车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来接到苏打水吧。要避开其他物品哦。加油啊，小蓝车！小心炸弹！太棒了，小蓝车接到了苏打水。快喝下试试，小蓝车。太好了，小蓝车果然不打嗝了。